大家好，我是尤尚杰。开场前，让我们用一分钟来介绍为台湾而教。为台湾而教 ，Teach for Taiwan， 简称 TFT， 是一个成立于2013年，致力于解决教育不平等的非营利组织，期望为每一个孩子创造平等的教育机会。那我相信大家应该从小就听过很多人说不要让孩子输在起跑点，但是在台湾呢，孩子的出生的确可能就这样决定了他们的未来。TFT 看见了学习落差大的孩子啊，高度集中在教育部所定义的偏乡地区，而他们最需要的资源其实就是能够有一个大人，一个老师能够好好引导并陪伴他们。现在每个人都可以申请加入 TFT 计划，由 TFT 提供一份在高需求地区教学现场担任2年全职老师的工作，期间将会有36000元的平均月薪保障。参与这个计划的你呢，将会成为孩子们最重要的资源。详细的资讯欢迎搜寻 TFT 为台湾而教，那我也会把相关连结都放在本集的资讯栏，谢谢。大家好，我是尤尚杰。大家好，我是康康，欢迎收听解锁地球。康康又回来了，对，终于回来了。记得上次印加之后，我又回来要讲，这次要讲非洲吗？没错，哎，我刚原本想要铺陈一下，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哎，你知道上一集讲那个印加帝国，大家都很喜欢。真的哦，因为大家都蛮喜欢南美洲，说真的。对，大家其实对南美洲都有一些憧憬啦，就像上次我们在里面提到的，可是大家对非洲不知道有没有什么憧憬？你自己对非洲有没有憧憬？欸、我们不讲北非哦，就讲撒哈拉以南的非洲。憧憬嘛，那时候大概就是觉得看动物吧，原始世界。嗯，所以原来想象就是哇，动物这样。对，就纯粹要去看动物。所以当初你去非洲的时候，就是为了走这个动物行程。对，主要就是看动物行程，也没有想，其实我也没有想太多，想说就去肯亚坦桑尼亚、安赞比亚今天走一走，然后就顺便看一下各种动物。我没有想，没有太多的想法。就后来发现其实非洲不只有动物，对不对？其实非洲其实还蛮有趣的，那只是因为我们可能大家对非洲都不太了解。对，大家都有一些可能刻板印象啊，或者说就因为不了解而产生的一些对啊，然后也没有兴趣，因为不了解所以可能兴趣上也没有很大。对，因为通常是因为像南美洲好几年前好像也是没有那么热门，之后来就渐渐有人去揭发这些景点和一些东西之后，就开始变超热门。对，想到我以前有个朋友啊，他就是大学的时候，就是在十几年前的时候，他就说他想要去那个南美自助旅行，结果全部人什么他的家人啊就都反对，他说南美很恐怖啊，去那边感觉会你怎么死掉之类的。可是现在去南美大家没什么意见，大家觉得哇很美欸，酷欸，这样很正常哦，大家治安差不多。可是还是可能会死掉。可能会死掉。对，南美洲确实治安有点，那非洲也是一样。对，其实非洲也是可能会死掉，当然你应该说每个地方都有可能会死掉，台湾也可能会死掉啊，所以其实有时候小心一点，大部分的地方还是可以去的。对啊，其实出门就是有点风险，但是就是要知道怎么保护自己这样。好，所以呢，大家对非洲有兴趣的话，我们等一下就会带大家告诉，应该说告诉大家怎样安全的走非洲，然后非洲可以看哪些地方。好，可以分享一些这些知识跟技巧给大家。好，希望大家可以活下去。好，所以康康，你那时候在非洲的路线是怎么走啊？我那时候是其实是从埃及开罗，就直接这样飞机。那时候在考虑要不要经过那伊索比亚、苏丹伊索比亚，然后再到肯亚。很多人都走的路线，就非洲大众走。你说，我记得好像是什么从开罗到那个好望角那边，对，一路到南非那边去，直接垂直切下去。我那时候有考虑过这路线，也蛮多朋友这样走，但后来就决定还是直接飞。从开罗直接飞肯亚，就去奈洛比，然后等于跳过伊索比亚这样。对，跳那时候蛮想去的伊索比亚，地方蛮好去，就是那个一个火山，还有一个火山爆发熔岩湖，但是它蛮有点贵，400-500美金。哦，你说它这个行程很贵，行程很贵，听说那个好像蛮偏僻，蛮偏僻的，而且要蛮久的。OK。所以那时候就预算比较拮据一点。对，我相信也是啦，为了一个火山，虽然我相信它很厉害，可是400-500美金还是有点贵。当时的我会犹豫，现在我会。现在的话，我直接撒下去。现在就觉得看那觉得应该值得去，很值得去。但那时候就是觉得啊，好算了，就别就越过好了。所以我就直接飞去肯亚，然后在肯亚玩了一阵子之后，
然后再进去坦桑尼亚，嗯，然后再去赞比亚。所以非洲主要就是我主要去就是三个国家待了一个半月，在这三个国家待一个半月，等于说各个大概待两个礼拜，大概两对，差不多待两个礼拜，哇，其实蛮平均的。这个路线其实还蛮经典的，对不对？就是它是东非三个国家。然后大部分人会去那边，我常听到的就是第一个看动物，嗯，第二个就是爬山，嗯，爬那个吉利马扎罗山。对，吉利马扎罗，你有爬吗？我没有爬，欸，我在山下的时候我有考虑，然后但是超贵，多贵啊？爬要1000多美金哦。哦，1000多美金哦。对，便宜的大概也要1200美金，因为它一次爬好像是6-7天左右。对，蛮久的。对，它只是真的太贵了，所以就没有爬放弃。它那个东非第一高峰嘛，它好像海拔6000多吧。对，东非第一高峰，还是非洲第一高峰，忘记了。对啊，应该是整个非洲第一高峰。对对对，因为东非是最高嘛，然后对，但虽然海拔高，但听说不难。对，可是因为如果高山症什么的，还是会有问题这样。就只有高山问题啊，如果高山症不是你太大的问题的话，基本上就是缓坡这样一直走走走走走。对，我之前有个朋友啊，他就去爬吉利马扎罗山，嗯，然后他爬的时候呢，他就是爬到最后大概倒数2天，嗯，他开始高山症很严重。就像眼冒金星，然后视野很窄这样。嗯，因为你知道高山症很严重的话，它可能就是呼吸很困难嘛。根据他的说法，就像鼻子会流出水那种，就是非常非常严重的高山症。最可怕的是，你知道什么吗？就是他不是有请那种高山向导啊？嗯，向导完全没有给他任何建议，意思是说他这个样子啊，他如果问向导说：“哎，那我们这样可不可以攻顶啊？”向导可能说：“好啊，试试看啊。”那他如果说：“哎，那不然我们还是回去好了。”向导就说：“哦，好啊，那回去啊。”那这个很非洲，对，这超非洲的，就是完全无法参考任何一个建议这样。然后问他说有没有氧气筒啊，哦，忘记带一样，然后傻眼，请你来干嘛？他是乱找，就是随便找的一个向导。不是啊，可是因为有点难判断那个向导的好坏啦，这样，哦，所以他就傻眼了。他说好，攻顶，决定攻顶。然后他就往下走，就是那浩浩已经那种走一步退两步那种，就完全不可能攻顶了。后来他 OK 就算了。下山。非洲蛮多这种阿里布达的向导，所以通常就会找那种比较好的旅行社有的。可是要怎么判断？就上网看评价，评价看大家评价，OK 就真的 OK 了。对啊，就很多人推荐的，通常就没什么太。他应该也是有看了，但是谁知道那向导会好？不过好了，好公司可能也有烂的那个向导啊。对对对，不过你那时候你没有爬山嘛，对不对？其实因为你看起来在这个行程主要想看动物，爬山如果一次口气爬下去，占掉一个礼拜，实在是蛮花时间，蛮花钱。重点是太花钱，重点还是钱的问题啊！1000美金真的很贵啊，1000多，对啊，太贵了，可以旅行一段时间了，所以就算了。所以那时候你到肯亚是到奈洛比吗？对，我第一站就直接从开罗直接飞到奈洛比。那你飞奈洛比？应该是你史上第一次到就是撒哈拉以南的非洲啊。对，第一次到就是真正非洲，因为撒哈拉以北那埃及那些比较像中东。对啊，它其实大概像中东跟欧洲的混合，就嗯，对，人种感觉也不太一样。对对，它就不是黑人。对对对，那所以你在奈洛比你感觉怎么样？其实我一下飞机就差点要被敲炸了，真的超瞎的，敲炸。就到机场里面，不是我们要先过海关吗？下飞机后要先过海关，然后先填那个什么入境表格之类的。那我一到那个区域，就有一个就是肯雅的那个女生，她说：“哎，来，你要填入境表格吗？过来，拿护照给我，帮你填。”然后他护照给他还得了？没有，不要给他填了，他就帮我填入境表格而已。填完之后，我想要就拿入境表格要去入境嘛。那他就把手伸回去，他说要给我1美金才给你这个一美金，因为要帮你填的人工费，对，人工费1美金，对，帮人家填表格也是个工作，对，在海关内哦，在海关内哦，而不能讲说被敲诈，一般是在海关过关的时候会被敲诈比较多这种情况，没有海关内填表格的人他也要敲我 ，OK， 所以我说不要，我不要给，嗯，那这样的话怎么办？他叫你重填一张。他要把那张撕掉，叫我自己重填。哇，天啊！他这是玉石俱焚啊！然后不给我钱卖撕烂。对，但是他没有撕我护照，护照也在。对，其实这么讲的话，护照给他还蛮危险的。如果他把护照就是拿着，就是不给你，给我钱，我再给你。那时候想说海关内人这么多，应该也不会怎样吧？对啦，但是看起来好像那边不是我们常理可以想象的。好了，重点我还是没有，我护照还是拿回来，自己就重填，到自己重填重填，一美金太贵了，只填个表格而已，机票中而已。对。但入关的时候就反而就还好，入关他们没有敲诈我，就直接，但是他的签证是贴在一张纸上，不护照上。哦，因为他可能跟台湾的关系，跟接的对，就是政治关系，所以他们就另外贴。对，有些国家应该说蛮多国家都这样子。对啊，不过能入境就好了，有些不能入境更惨。对，不能入的话就不行这样。对，不过我觉得肯亚应该算是相对比较观光的地方了，对不对？观光业比较发达一点。
对，蛮多人去那边看动物 safari 之类的。那奈洛比的话反而就还好，奈洛比没有太多东西可以看，所以城市本身就没有什么景点之类的。对，没什么观光客，甚至在路上我也遇不太到观光客，大部分都是当地人。哇，那这样的话你不会压力很大吗？就是大家看到你一个观光客在那边走走去。其实我一下车我到市区的方式是坐他们的巴士，公共巴士，大家要坐计程车，然后我说不要，我就问他们我要坐巴士，他就跟我指外面那大巴里面。OK， 然后里面全部就只有一个外国人。那这样的话，大家会对你很好奇，或是这样吗？还蛮好奇的、啊。然后还有一个女生就说：“她就跟我聊天，她在好像是在杜拜工作吧？哦，在杜拜工作。然后她刚好就回肯亚，然后看到一个外国人，就说：‘她帮助我去，我有到市区之后，我要转一台车，另一台车到我的那个住宿 house 青年旅社。’”然后他就帮我去找那台，找那台车。他主动就跑来帮你。他主动帮我，他就在车上的时候他认识我，然后就主动帮我找，然后还最后送我上车之后还说，就是他留电话说有问题可以再打给他。哇，人很好啊，大善人这样，大善人人蛮好的，所以就我有就省就不用自己到市区后再去找这些东西，而且其实压力有点大，因为就真的就是我一个刚到这个地方，然后路上全部就只有我一个外国人，外国人其他都是黑人面孔，所以大家都看着我。所有人的目光灼灼，看过来。而且去之前就有查过资料，说奈洛比是世界上最危险的城市之一。世界上最危险的城市之一，这样。对，就是有个我不知道排名怎么来，但就是有一种说法，他们是蛮危险的一个地方。那这样的话，你胆子蛮大，一个人在那边走来走去。毕竟我看起来很穷嘛。不是啊，可是恐怕他也不管你穷不穷啊，先抢再说啊。也是啊，但我那时候就还好，可能就已经。不太会有人来对我怎样。讲你已经觉得烂命一条了，因为那时候你已经旅行到已经很有经验了，已经在欧洲遇过一些事情，然后之后可能就有点雷达，我就叫安全雷达。就是你跟蜘蛛人一样，就是有危险接近的时候会有吗？对，我可能就会避开，然后大家就感，人家看我可能就可以感觉出这个人大概是怎么样。就是你看起来一副不是很好惹的样子，对，看他们对我有意思之类的。可是，所以你在奈洛比的街头，你没有碰到任何危险的事情？没有后来常常就出去这样晃晃，也没什么事情。你说在路上那边什么乱走？对啊，有时候晚上也晚上在路上乱走几次啦，没有很长啦。晚上通常不会出去，但有时候有几次还是出去，但也没什么太大的事情。你胆子真的蛮大的，因为这个世界上大部分的国家、大部分的城市是不能晚上那边乱走的。对，通常是不建议啦，那也不是说一定不行。但是奈洛比，对，通常就是不建议晚上大家出去乱走。可是你还是会乱走。对，可能我那时候大家看我比较不好惹吧。所以这东西要看气势。对，气势不能输人，看起来比较弱一点，他怎么就会欺负你？真的是这样如果你走在路上，看起来一副就是一个死光客的样子，对啊，或是看起来就是一个彷徨无助的样子，没有这样，不知道自己在干嘛那种感觉。对，走路要有自信，就是一直这样看手机、查地图之类的，看起来就不是当地人，或不住在当地。因为亚洲人那边还是有一些华侨在那边啊，所以如果你看起来是很有自信，你知道你在干嘛，你要去哪里，可能人家以为你是住当地人。哦，所以他们就可能不会找你麻烦。有可能，有可能。还是有可能会找你麻烦，就是对，就有可能不会找，但是几率就变低啊。对啊，几率就变低，就至少要让自己感觉是你知道你在干嘛了。对，不要一个鸟样这样。对，不要一个鸟样。不过听说在肯亚街头应该是不太能把手机拿出来里面乱滑。对，通常都是建议你在住的地方或者在室内就先把你要去的地方地图再看一下，再走出去。Okay. 那路上不确定，就是顶多就偷拿出来看一下，不是一直。拿着手机这样在走，对，像我平常在那个比较危险的城市，如果在路上拿手机的话，我都是躲到那个旁边，就是一个比较阴暗的角落，然后拿出来快速看一下，然后东遮西掩，然后赶快放回去。对啊，滑手机是绝对不会的。对，所以去那边也是算是戒掉手机一个好机会，因为不敢拿出来，拿出来就马上不见了。对，拿出来危险性有点大，而且最好拿烂的手机。哦，对，越烂越好的。对对，可能像 iPhone 1、iPhone 2之类的。不行啊，他看到一个 iPhone 一样还是不行啊，管你一代二代。好好好，可能用头3310就好了。哦，对，3310大家应该没兴趣。说好，这个可以放你走。对啊，可能他用的比你好。对。3310还可以防身，那还可以防身，对，他敲人家，直接拿来敲人，对，敲人家，人家会昏倒。所以这样看起来你在奈洛比的运气很不错呢。我在非洲什么事情都没发生啊。哇，那感觉真的很棒。对啊，而且人对你还蛮 nice 的，大部分遇到的人都对我蛮好的。对，所以你在肯亚，你打算怎么走啊？就是奈洛比结束之后，你接下来的行程？就奈洛比那时候，其实本来一开始想要直接去，那在考虑要去马赛马拉。还是要去坦桑尼亚的那个 Serengeti。
对啊，马赛马拉是那个少数民族很多的那个地方，就是有马赛人部落，对对对，然后那边也去看动物，很著名看动物迁徙的大迁徙的地方。非洲两个主要的看动物的地方就是马赛马拉、肯亚马赛马拉和坦桑尼亚的 Serengeti。Serengeti 对 Serengeti 这两个地方，然后那时候考虑要去哪一个，原本想说 Serengeti 比较大，就先去那个就去那个地方好了。但我要出发，我买好了车票要去坦桑尼亚的前一天就，当时我住宿的青年旅社老板就说：“哎，这时候的季节应该是在马赛马拉。”所以他劝你去马赛马拉。对啊，劝我去马赛马拉，我就被说服了。你脑波蛮弱的。对，脑波蛮弱。但他讲完之后，我马上上网查，哎，对，确实这个季节好像是正好动物要从马赛马拉迁徙到 Serengeti。他们就是照季节这样子，来两个国家公园之间这样来回、哦，所以你可以跟他的路线走、欸。嗯，也没有啦，我到最后有这种团，但是那个应该不便宜。哦，就一直跟着走这样子，就是直接从马赛从肯亚骑马赛马到Serengeti，然后载你到坦桑尼亚，有这种团，但是我是参加就回头的，然后从奈洛比出发，然后再回到奈洛比，然后再自己去坦桑尼亚。所以那时候你就从奈洛比点到点就到马赛马拉。然后再回来这样，对，再回来，然后中间还要去骑脚踏车啦。哎，骑脚踏车是怎样？就是在肯亚有两个国家公园是可以骑脚踏车看动物。骑脚踏车看动物？对啊，就是你一般，哎，我小时候好像台湾也有类似的，就你开车可以进去看动物。哎，有吗？有，也就是野生动物园。我知道国外很多野生动物园，可是台湾曾经有吗？小时候我记得有，哎，该不会做梦吧？我幼时还是你小时候，我不知道什么时候。不，那时候是开车啦，那时候是开车。OK， 但是这个是骑脚踏车，骑脚踏车感觉挺危险的。如果有什么豹啊、狮子啊，确实有。哦，这些那你觉得你保证可以骑得比较快，对不对？没有，怎么可能啊？人家时速这么快，那这样的话确定没问题。我那时候去骑的时候，其实也是感觉怪怪的。我找到这两个国家公园的时候。我是找到一个叫地狱之门国家公园的地方。地狱之门国家公园，对，叫 Hell's Gate and National Park， 就是地狱之门国家公园，听起来就很不妙。对，那名字听起来就不太妙。然后，但是我那时候去之前，哎，看到骑脚踏车很有趣，所以我就去一个地方叫 Naivasha。Naivasha， 对，它是离国家公园最近的一个城镇，就去那湖边，那个是一个湖啦，然后湖边住了一个晚上，然后去的前一晚上我还查。这国外里面有什么动物，然后就看到一般就是什么斑马啊、鹿啊，还有蓬蓬跟丁满啊。OK， 就这些比较没有伤害，但是最后还有写，有时候会有狮子，有时候会有狮子。对，可是那碰到狮子、啊、怎么办？我也不知道，所以我隔天去国家公园买门票的时候，我有问那个窗口说里面真的有狮子吗？那他只回答我说哈库纳马塔达。哈库纳马塔达在这边是非常常见的。对，它是东非斯瓦西里语，就哈库纳马塔，意思就是 everything will be alright。OK， 遇到狮子你就遇到了嘛，不然怎样？对啊，就是所以你之前刚讲朋友遇到那些事情，就是非洲的个性，就遇到了再说。哦，对，然后遇到了，哦，遇到了，对啊，如果挂了就挂了，真是遗憾了，反正大家都会死嘛。这就是非洲，对，非洲大陆就是这样子，大家很乐观，不要想太多，好好活着，好好开心，遇到就算了。不过，那你当下听到那句话，你觉得好吧？是这样。我有在想要再确认一次，但他还是回答我这句话，他没有正面回答我。他是 NPC 是对的，对，他不会讲其他话。所以，我说那算了，就进去吧。他既然都敢让人家进去骑脚踏车了。啊，我也没看到什么新闻，怪怪的，所以就、OK、所以这可能是一个气势问题。你要骑脚踏车骑得很有自信，狮子可能不会鸟你。对，或者你就要学马赛人怎么去对付狮子。马赛人对付狮子，马赛人他们每成年礼就是要去猎狮子。哦，对对对对，我之前有听过。对啊，他们是一群人，然后就是成年礼那个人要负责把狮子给杀了。对，不过听说现在好像越来越简单的是，早期是好像是说把一个人流放到一个荒野，然后说你要带一个狮头还是什么东西。带个狮子，我不确定是不是一个，但我知道的是他们会一群人去，然后就是那个要成年人他下手，他亲手把他杀死，对，就是他下手，是他下手，他其他会就是帮你包围之类的，不过你应该是没学到这招，对不对？我是没有，我有见到马赛，但是没有学到这一招。那时候你在里面骑脚踏车，真的有碰到狮子？没有没有，就真的就是一些斑马跟鹿有的没的。哦，那感觉还蛮安全的。不过在里面骑脚踏车感觉起来很累，因为它那个地方想必不是像鹿家动物园这么简单。没有，它就是砂石路啦，它一大片草原，然后中间有一段是砂石路，所以我们就骑在砂石路上，然后有时候动物就在路上这样穿梭。哇，这是跟动物超近接触耶，因为你坐那个 Safari 的那个猎游车，你再怎么样你是隔着车在看啊。
可你骑脚踏车你可以骑到无限近，但其实大部分野生动物的警戒性都还蛮高的，所以你不肯骑到隔壁去。对，所以像是斑马一般大概距离50公尺、60公尺他们就一直看着我，他们 有时候自己100公尺他就看着我，然后你再靠近他可能闪了这样。对，靠近他 就闪了。 OK， 所以你也不可能说真的跟动物这样肩并肩在那边走来走去跟斑马一起驰骋，这样感觉蛮好。如果真的他在你旁边，你要觉得有点，你要觉得害怕。斑马其实大，因为他们都很野性的。哦，对啊，如果他踹一脚，应该是挂。对啊，踹一脚应该就真的刮内伤，绝对内伤。对 对, 對。然后非洲人就跟你说他困到把大的，很遗憾，不过你挂了这样。对啊，斑马很恐怖，好不好？也是他那大腿肌很恐怖。对 对, 對。大腿肌它是一般人的两倍屁股大。但非洲人的 1.5 倍啊，非洲屁股很大。这应该不算 racist， 只是一个观察而已。对，只是人种不一样。对对对，就看到他们那个外面卖衣服啊，裤子都是用那个圆圈去把它撑起来，有个巨大超大。他们可能他们审美观都是这样子，大屁股才漂亮。对啊，也是啊。如果很结实的屁股，其实真的蛮性感。OK， 这是你的口味吗？你觉得还好？你觉得还好对不对？我还好，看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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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每个人口味不太一样。哎、欸，那后你后来到马赛马拉，其实动物就更多，对不对？对，马赛马骑完脚踏车之后，其实就去到马赛马拉了。那马赛马拉的话，就比较多一些肉食性动物，看到很多肉食性动物。可是那个时候你已经不能骑脚踏车了，马赛马拉不行。但我们看到最多的是一个叫做 Wilder Beast 的动物 ，Wilder Beast 就是牛羚。哦，牛羚，这个在 Discovery 上常看到，常看到，对，它就真的超级超级多，一个就是几万只在上面，而且牛羚超壮哎、欸，壮到爆那种，应该说肉超多那样。它的上半身蛮壮，但下半身像鹿。OK， 果然是牛加羚这样子，所以是长相蛮奇怪的。因为每次牛羚在 Discovery 上面出现的时候，绝对没有好事。对，它就是专门给肉食性动物吃的。然后那时候向导说它非常非常笨。牛羚非常笨，对他说非常笨。他有时候对狮子很好奇，就会靠近狮子看，然后一口挂了这样。然后狮子在追他的时候，他就马上跑走。然后狮子放弃追，他又马上回去看。这是嘲讽嘛？就对对，超北极大娃笨蛋这样。对啊，然后他也是常常就那他们常常大迁徙就是牛羚，大画面就 Discovery 上的大迁徙都是一群牛，常常队伍这样穿过去。对，然后狂冲，然后过马赛河嘛，会冲嘛，所以常常会有鳄鱼就在河里面等待。去吃他们，对，这也是 Discovery 上面最爱的画面。然后狮子常常也会在岸上等待，反正他人多嘛，对不对？就是每次过一次，可能损失个几只，其实对啊，通常看到都几百只、几千只啊，所以他们没怎么差。对啊，狮子再怎么吃也不会吃到十只。对、啊，而且他们就是被狮子或鳄鱼捕食了，其他的牛羚也不会管它。对，大家就我每次看 Discovery 就是这样，就是大家都跑跑去，然后有人被吃了，哦，大家看一看。对他们真的就还不那么大的精神，对，连动物都是这样，对，连动物都这样子，人不止人，动物也是。那所以你在马赛马拉看到那个大迁徙，感觉应该很爽。对，感觉还蛮有趣的一个感觉。它就是，因为我们这次真的在开在路上，然后前面就一群绵延不绝的队伍，这样穿过马路这样子过，然后他们也会看着我们、啊、他们一边走一边看，然后你们就一边看他们。对他们，但他们没有斑马警戒性这么强。他们只是看看一下，然后就继续走。果然是比较笨一点的。对，比较笨一点。只有我们在往前开一点点，他们就停下来。但是我们停下来，他们继续走。听起来蛮友善的，搞一下你可以去摸一下的。嗯，可能吧。但他们其实也有那个脚。对啊，如果他顶一下，你还是会开上坡度这样。有可能，有可能。虽然他们很胆小，会被狮子吃，但是我毕竟不是狮子。哎、欸，不过你在奈洛比都没有看到什么观光客，在马赛马拉应该很多。马赛马拉基本上全都是啊，观光客就还好几台车。那每来一个人都五六个人，那有些动物已经习惯人类的存在，对啊，所以我们有时候在看狮子，跟距离就是它在车旁边的大概10公尺或5公尺的地方。哇，5公尺，反正懒得鸟你。然后而且看到狮子，他们车里面都有无线电，所以他会通知其他的车过来，叫所有人来看。对对，所以有时候会看到大概6、7台、7、8台，就这样围着这样看，围着一个狮子这样，不是一群狮子，哇，一群狮子，啊，狮子就自在在那边躺着。通常看到狮子就是一群，大概就是6、7只、7、8只。我们曾经有只看到2只啦，但那只是比较特殊的状况。因为大部分狮子应该是群聚动物。群聚，对，那两只好像向导，据向导说法是在约会。约会啊、哦，哇！对对对，那他们最后确实做了一个完美的约会 ending。对啊，可是这个约会，他旁边有5、6台车在看这样。对，而且他们就不害臊，就开始 happy 了。我之前有跟那个、啊，我们有一集专门讲那个非洲动物， okay. 他说狮子好像都3秒之内就会结束这样。
我看那个可能比较持久一点啊，大概十秒这样，可能十几秒，对对对对。哇，他应该是狮子界的霸主。对，他们本来是很慵懒的躺在草皮上，然后我们在那边看着拍他，然后看到狮子雄狮就突然站起来，嗯，然后走到母狮后面，然后就开始摆动他的腰部。Okay, 然后过十秒就结束，过十秒就结束了。哇、wow, ，好，他已经不错了啦，十秒，十秒不错，就是对狮子界真的很厉害。所以通常大部分人去看在马赛马拉看动物，大概就是。有一些 local tour 可以找这样，通常啦，因为我有看到有人租车，但这比较少见，租车自干这样子。对，就在马赛马拉里面自己这样跑，但是因为那边指标不是很清楚，所以你可能要准备好地图跟 GPS 之类的。而且导游他们会互通有无啊，说这边有狮子啊，这边有什么。可是你如果这边自己乱开的话，你只能碰运气。对，只能碰运气，比较麻烦一些。而且如果你车子有问题就很麻烦，车子有问题真的是大麻烦的在那边。对啊，我们那时候确实有遇到有一团，他们是导游带的。他们要过一个小小溪流，要上去，就那个是沙子，所以就卡在那边。哇，那怎么办？那就大家几台车全部下来帮他，直接一推把他推上去。对，把他推上去。这感觉在非洲好像常听到，我之前听到朋友也是这样讲。对啊，但他们当地人知道那边的状况，没有什么肉食性，就这个现在有没有什么肉食性在附近？但如果你自己一个人之后下车就很可怕。等一下，在那边推啊，旁边有狮子帮忙。对，我们那时候一群人，等一下那时候如果你就一个人的话。对，然后狮子跑来帮推。对啊，而且狮子你在蹲在草丛里面，你看不到。对啊，然后你干嘛一下车，它直接冲出来？对，直接冲出来，或猎豹，也有猎豹。对，猎豹你看到的时候，你应该已经挂了。对，但猎豹通常好像比较友善一点。哦，猎豹不会直接冲。如果它不饿的话，靠，你谁知道饿不饿？但狮子就是一群，那就很可怕。因为猎豹通常有一只，但是狮子是一群。而且你车卡在那边，如果你想象一下，狮子跑过来把你车围住，而你也不能动。对，吓死了！如果电话不通，你在那边比谁气比较长的。对啊，而且就算你出来了，你要怎么办？啊、一个人就把车子拉起来吗？不太可能。对对对对，所以大家还是想要活命的话，还是找个 local tour 比较安全。对，找个 guide 会好一些。嗯，所以你离开马赛马拉之后，你接下来怎么走？我后来就回到奈洛比，然后去坐夜车，坐凌晨的车去哪里？去坦桑尼亚的 Moshi。Moshi。对，摩许这个一个城镇，就是很多人去 Kilimanjaro 山非洲最高峰的时候，会在这个镇里面开始休息几天，然后去出发。哦，所以它是那个嘛，我记得没错，它是肯亚跟坦桑尼亚边界那边。嗯，对，在那边界的地方，因为山就是在那个边界上，所以它应该是蛮近。它在坦桑尼亚那一侧。哦，所以那时候你有在考虑要不要爬？对，我那时候去到那边，我住了两天，然后考虑要不要爬。你已经考虑了两天？对，然后最后觉得干太贵了，算了，1000多美金，我实在爬不下去。所以就放弃，所以后来对，后来就直接就在坐车去山兰港。山兰港它是在坦桑尼亚靠海的地方，对，它靠海，它跟一个岛蛮近的，叫做桑吉巴岛。桑吉巴，桑吉巴岛，对，桑吉巴。OK， 我不是骂脏话，我是真的。OK， 所以桑吉巴岛是一个有名的度假小岛，是不是？嗯，算是，因为它以前它跟就是坦桑尼亚本土的文化不太一样，因为它以前被。阿拉伯帝国给不是阿拉伯帝国，反正就是伊斯兰世界。哦，我知道，他是被应该是被阿曼统治。哦，对对对对对对对 对，因为阿曼以前那个算是统治过东非的一些沿岸嘛。嗯，想必如果是他是海岛的话，应该也是对他就是被穆斯林文化给统治过。哎，可是坦桑尼亚好像也是有一些穆斯林文化，有些沿海啦，嗯、但主要本土比较也不就不是本土大部分不是穆斯林文化。啊，那时候你有去那个桑吉巴岛吗？有啊，三兰港待蛮久的，待几个礼拜哦，几个礼拜哦，三兰港礼拜到三个礼拜吧。三兰港怎么可以待这么久啊？它的看点是什么？它没有什么看点啊。啊，那待那么久干嘛？我那时候看它待那么久，是主要是因为我在办美国签证。哦，你在办签证，所以一直苦等这样。对，一开始我没有打算要办，只是我在那边青年旅社遇到一些的中国人，他们说那边很好办签证。为什么三兰港特别好办签证？因为它不用等太久啊，没有那么申请的人没那么多。可你还是等了好几个礼拜，嗯，两个礼拜了。好啦，不会，那也是必经的啦，也不可能说再怎么快，也不可能两天拿到。对，因为我申请完我就是填完表，然后就要预约那个面试时间，然后就预约到两个礼拜后的时间。因为在台湾可能你要等几个月啊。不过台湾现在也免签啦，所以哦，但是因为我必须要用纸本签证，因为我去过伊朗。哦哦哦，对耶，因为去过伊朗之后，台湾人就会丧失免签的资格，对，就不能用免签资格，所以我一定要纸本签证。但台湾预约的话，可能要蛮久的，对，一两个礼拜。在三兰港已经赚到不少时间了。对，想说那时候就两个礼拜，然后也不能去下个国家，所以我就去桑吉巴岛，嗯，度假一下。哎，那桑吉巴岛怎么样？
其实还蛮漂亮的，就是那海都是那种蓝绿色的海。那边待了大概一个多礼拜，就每天都在沙滩旁边就是睡觉，哇，超爽。对，我那时候在就坐船过去的时候，就遇到那个美国女生，就跟她一起在就去三十八岛度过一个多礼拜的时间。哇，所以你在路上遇到一个女生，然后就跟她一起度过一个多礼拜。因为她就一个人嘛，我一个人，我就说那我们就去，她就我们说我们share那个房租，就算了双床房三床房哦，干。听起来很爽。没有啊，就认识还不知道，然后又蛮聊得来啊，所以我们就先去一边东边的沙滩待了大概三四天以后，然后之后再去北边的沙滩待了大概三四天。哇，所以可是那个桑吉巴岛应该是充满了各国旅客在那边度假对吧？对啊对啊，非常多啊，然后还有很多不同的海滩啊，我们就选两个我们觉得还不错的。在我想象中桑吉巴岛应该就是类似那种马尔蒂夫一样，啪一整排全部都是度假小饭店这样，然后大家就躺在沙滩上，动不动就是回房间喝个东西躺一躺，然后在沙滩上躺一躺，然后整天就是，其实就真的是这样子。哇，我这里就是放松，什么事情都没有太特别去做。而且你经历过这段，你中间从非洲这样穿下来的旅程，你应该有点累这样。对啊，就有时候长途旅行就会累，然后就想要在一个地方待一阵子去休息一下，不要一直移动。嗯，一直移动其实蛮累的。而且桑吉巴岛应该治安好。然后也不会太危险，就是可以放松，完全放松的地方。对，桑吉巴岛其实也没有什么犯罪的事情，所以真的是蛮放松。而且海边基本上就是他们当地居民也不多，就很少，啊，基本上就是游客，所以也不会有怎么样。哇，每个旅程中间就应该差一段，就是这种回血的时候这样。对啊，就是找个地方好好，你觉得不错，然后气氛不错，然后你可以放松的地方休息一阵子，然后再充满电再出发。OK， 我是等签证可以面试了再出发。你要回到深蓝港去拿？对，然后回到深蓝港，隔天我就马上去面试。哎、欸，不过深蓝港算是坦桑尼亚的很大的城市吧？对不对？对啊，算是它最大的城市，不是首都，它不是首都，但是最大的城市。那你觉得，就它整个市容啊、治安这些，治安蛮烂的，那也是蛮烂的，跟奈洛比可能差不多，对不对？我去到深蓝港的第一个晚上，就遇到当地人跟我说，晚上不要随便出去。晚上不要出门的，对了，晚上最好不要出门，虽然我都还是出门。就你没事嘛。我一开始没有，但是我后来就我有凭我自己的感觉，你观察了一下发现嗯好像也还好嘛，这个我自己觉得我还好，是我还好，但我不知道其他人。所以你在路上那边横行就对了。也没有横行啊，我还是小心一下下，但是就感觉也没有这么严重，但是就是有些地方像是暗巷不要走，这种是很正常的。哦，对，这个大家都对，就每个国家都是这样子。因为那时候真的在青年旅社，刚好隔壁是一个学校，那边你学校里面的老师常常来青年旅社里面找人聊天，我不知道为什么。老师闲闲没事跑到青年旅社找人聊天，对，就跟我聊天，我不知道他们不上班，反正跟我聊天，然后就聊，他就跟我说三南港多危险，然后就当地人跟我说多危险的时候，反而就觉得，哎，干是真的假的，真的假的？所以你是不怕死，想要去看一下，对。然后就过了，一开始我还真的觉得怕，但后来就哎去了几次没事就算了。OK， 所以你在路上的时候会像奈洛比一样嘛？就是奈洛比大家都盯着你看嘛，对不对？嗯。啊，在三郎港呢？三郎港好一些，因为三郎港其实蛮多华侨住在那边。哦，很多华侨，还不少，对，蛮多华侨在那边。哎，那不错啊，你可以混在里面那种感觉。所以就还好，但是还是确实要小心一些，因为听过有一个美国人在暗巷里面就被抢光光，剩下只剩袜子。连内裤都被偷了，内裤也要，对，内裤也被抢了。啊，袜子不要，内裤要。对，袜子不要，我为什么？可能太脏了。哎，那内裤很脏吗？不是要，如果是我，绝对选袜子，绝对不是内裤啊。对啊，为什么不是内裤？但他很惨，他重点是他内裤和什么护照全部被偷，所以后来就在金旅面住了大概两个礼拜，就靠那个他们的大使馆资助他，接济他这样子。对，然后因为护照也没了，所以两个礼拜后才会去美国。OK， 然后我还听过一个例子，是他走在忘记哪一国，反正走在马路旁边，然后就相信真的慢慢接近你。我看到这个就知道快闪，他不知道，他那时候不知道，他就是哎、欸、走在路边很开心的走在路边走走走走，相信接近他把门打开把他拉进去，那怎么办？抢光丢出来，那他就被带到不知道某个大楼的房间里面，然后被抢光了。哇、wow ！然后还说就把贴片拿出来拿去领钱。哦、oh ，这我听过。对对对，就是说他们是随机掳人，然后掳人之后把你关在一个地方，然后把你提款卡去领钱，领到钱之后再回来，确定领到钱把你放走。嗯，对对对，就是类似这样子。哇、wow ！所以那你听到这种故事这么多，你也不会害怕？所以我没有走在路边，我就过马路会接近路边，但我平常都走在里面。你说很贴在那个墙壁上面在走，对不对？对，就靠着墙壁走。哇，所以这是诀窍，对不对？不要走在马路旁边，随时会被抓走的地方。因为其实我觉得，如果真的在路上发生一些事情，
当地人应该还是多少会帮助一下。对啦，因为大家不是都坏人，对不对？坏人就那几个人。对啊，但是你在路边马上就被拉进车里面，这当地人也没办法帮助你，救不了你，对，救不了你，太白目了，对，太白目了。所以就是要走自己一些技巧，要保护自己一下。那你还有哪些技巧？因为感觉起来你在那边真的是横行无阻啊，那没事的。就是我觉得男生可以多留胡子。哦，头发不要剪，有啦，我胡子很多啦，所以看起来不是诶、欸，好像是历尽沧桑的人，不是一个小绵羊的样子。对，然后相机不要放在胸前。哦，对啊，这个应该大家应该都知道吧。然后手机不要拿，不要一直拿出来。然后衣服可能就穿旧旧的衣服，越破烂越好，这样。对，就穿的比路上的人还要破，你就赢了。我干脆直接一开始出门就穿着袜子就好，这样。对，我没有东西可以抢啊，啥屁没有啦。对对对，但是你还是要带一点钱给人家抢啊。哦哦，对，所以那时候你有准备这种小钱包给人家抢吗？就可能10美金、20美金。如果你不想要全部被抢的话，甚至有些人是把大部分的钱跟那个护照都丢在房间里面。嗯，因为有些人会觉得房间到底安不安全，你不知道。其实房间可能也不安全，不一定安全。对，所以这护照或者这种钱到底要带在身上还是放在房间，这个一直很多的说法这样。对，不过因为那时候是住7年旅社，我是觉得气氛还好，哎，游客不会抢你护照。人家欧洲护照比你好用多啊！对，他干你护照也没干嘛。对啊，没有干嘛，而且人家进来提我来抢，但那先抢欧洲的，刚抢我的。哦、所以你真的是看蛮开的啊！对啊，就是这样子啊，所以我只会带那个那时候带银本在身上，就是会带银本在身上，护照银本，因为听说那些有些假警察会就是跟你要那个，会跟你要，然后 A 钱这样子。好像也不一定假警察，有些也是真的真警察，可能真的也跟你一起，也会跟你一起对。所以就是带护照影本出去给他看，所以他们看到影本，他们也不会想干嘛。看到影本也不能干嘛、啊，也不能干嘛、啊，对吧、啊？是真护照，他们才会勒索你啊。嗯嗯嗯，对，所以那这些东西就是一些小技巧，大家肯定要想一下，就是去奉行一下。所以在深蓝港市内，就是城市内，真的没什么事情可以做的，没有什么点可以看，没有太多、欸，反而是三七八会好一点。在那边还有石头镇啊，就是他们的那个主要的镇啊，还有一些以前的一些文化的东西。但是三郎港就真的是一个现代都市，现代都市非常现代化，这样高楼大厦、非常破旧的现代化，就是可能半现代化这样。对，可能三四十年代、70年代、60年代的台北这样。嗯，可能类似那样子。OK OK。哦，其实三郎港还有一件事可以做啊，就是很多人去那边赌博了。去那边赌博？对，那边很多赌场。OK， 为什么？因为可能就没什么事情可以做，而且有很多外国人去那边做生意，因为坦桑尼亚有产钻石，产钻石哦，对，叫坦桑蓝，我知道这是坦桑尼亚的蓝钻石，所以可能他们就觉得，跟这赌场生意就是因为这样起来的，因为很多外国人在那边，然后钻石又很有钱，就所以就是赌一把这样子，对，而且很多人在那边做代购，就是代购钻石，代购钻石，对。你说去那边，然后现场买钻石啊，买回去卖这样。对啊，对啊，旅人很多，很多旅行人这样。哇，那你不买几颗了赚旅费？我那时候完全没有想要工作的意思，完全没有想要赚钱的意思。对对，没有想要赚钱，就想好好的去旅行这样子，所以就没有想这么多。现在是不是后悔？嗯，对，确实有点后悔。那利润应该还蛮高的。就我那时候在青年旅社就有遇到一些人，他们就去赌博。一开始遇到一个中国女生，然后她说这边其实我隔壁床是住一个中国男生。他原本只是要在三郎港住大概两个礼拜左右，两三天了、啊，但他已经住了两个多礼拜了，赌博赌到欲罢不能这样。对，一开始是另一个背包客带他去赌博，啊，赌到后来他也整个是，对，赌到另一个背包客走了，这个人还继续在赌。我靠，他赌爱赌，他赢多少了？他一直在输啊，还是他输光了，不赢回来他走不了呀？他一开始有赢，但是后来就一直输到最后旅费都快没了。那等一下，所以你后来有去赌啊？我没有，但是我有。陪这个女生去找这个男生，干嘛？他干嘛？就是他、啊、这女生觉得这男生在江川不行，没救这样，所以他劝他回头是岸，对不对？对对对，因为他们两个都在环游世界，然后他看不下去，觉得他这样对看不下去，这样他们分开环游世界，在那边遇到的，但这女生看不下去，这男生怎么一直在沉迷在赌场里面？太肥了！我那时候在那边住了大概4-5天了，我只看到这个男生大概一次还两次，啊，剩下时间他在赌场里面，对他都是早上的时候看到他睡觉。然后晚上你可以去哇豪赌一波这样对，但有时候是两三天都看不到他，他就一直待在赌场里面睡觉里面吃饭里面哦，赌场是24小时的，对，赌场24小时，赌到你爽，赌到你爽，赌到你输光，我靠，赌到你生袜子，我靠，不用人家抢也生袜子，太恐怖了吧？这到底什么状况啊？就很多人就沉迷这样子啊，哇，所以三兰港是一个适合赌博的地方，对了，可以很适合、啊，而且外国人很容易啊，我那时候穿拖鞋也这样直接进去。我不用加，这是辅助。还不管，反正你掏出钱来管你的。你不用掏啊，看你外国人就接进去了。
哦，因为外国人可能就是一个有钱两个字写在脸上那样子，就跟当地人比起来确实可能是这样子。所以那时候确实就门外有那个壮汉站在外面，他看到我也没有讲什么话就直接让我进去。 OK， 所以他没有什么标准的，对外国人外国脸孔就是标准。好，那我相信我们的听众应该都符合这个标准。对，所以你就穿拖鞋啊穿内裤去都可以啊。OK， 没有穿内裤可能不行、啊。穿内裤，那我还有一个内裤可以输啊，这样。对啊，所以那个藏里面，藏里面，暗袋，穿红内裤应该可以很多。所以后来幸好你没有跟他一样沉迷在那边，拿到护照就知道要走了，对不对？我完、拿到签证就知道要走了。对，我完全没有赌博。那对我赌博心，因为我从小就觉得我是一个没有赌博运气的人。我也是这样觉得。所以我连发票200块都很难中，可不是啊，搞不好那一次你就可以翻身了，把你这辈子的全部赢回来。不行不行，我觉得不相信自己的这个运气。哦，好了，不过你那趟不是说完全不想赚钱嘛？对。对啊对啊，所以没差没差。所以你离开三兰港之后就去哪里呢？对、啊，我拿到美国签证后，我就马上去买坦桑铁路的火车票。哦，铁路火车票，就坦桑尼亚跟赞比亚之间的火车。哦，从三兰港直接开到。上比亚的。对，有些人是坐巴士啊、但我那时候就想要坐火车，因为火车体验还蛮有趣的。哎、欸，对啊，火车这样很长哎、欸，这个路线很长哎、欸。对啊，要三天两夜啊。哦，那个火车开三天两夜，因为东非国家都超大的、啊。对啊，对啊，三天两夜啊。我靠，哦，我不知道那边有那么长的铁路。有，他们是好像是忘记哪时候打造，几条几十年前吧，十几年前。OK， 然后就是这样跨两国的这个铁路，然后也很多人都推荐走这条，所以你路上可以看到很多不同的乡村景致。哎、欸，那感觉真的很棒哎、欸！三天两夜横行整个东非的感觉。对，而且是表定三天，表定三天不代表一定三天，因为非洲，你知道非洲就是不一样。哈库纳马塔扎。对，有非洲时间，搞不好非洲时间是大家随时想要停就停这样。对啊，而且因为那时候像是那时候原本是表定两点多要出发的，我到了之后，等到六点多才出发。那等什么东西？不知道，不知道，没人知道。而且当地人都不在意，当地人都已经。铺好地那个地毯在那野餐了 ，OK， 在车站里面野餐，想什么时候开就什么时候开啊，对，就是这样。结果我在那边担心说到底哪时候开，还不敢去上厕所，靠背，然后发现所以你憋尿憋了四个小时，对，就很担心随时要开了，就这样子，靠背，就大家那边都没事没事，坐在那边很开心野餐没事 ，OK。所以你上车之后，他真的开了三天两夜吗？还是、还是他其实开了七天六夜之类？好像最后是四天到四天的样子。哎、欸，等一下，到底怎么会有这种行程啊？表定三天两夜啊，开到变成四天三夜？因为他不会照表定发车，也不会照表定时间到某个站这样子，所以就要等待。所谓表定就是参考用。嗯嗯，表定参考用。好，那你觉得那个铁路上感觉怎么样？就是你真的看到很多不同的乡村景致了。嗯，其实还蛮有趣的，经过一小村庄，然后他其实在很多村庄都会停。因为当地人也会坐这火车，啊，当地人就到这个站之后，他们下车，然后看到他们这样子卸货啊，这样走来走去，然后也有一些，乡村的非洲小朋友，他们会追火车，追火车，哦，对啊，其实火车在开的时候，旁边啊，那边叫这样，对，很有趣，或者是我们停下来，他们会在窗口这边看一下外国人长什么样子，对，就是看动物，哎、欸，对哦，他们看动物大迁徙已经不习惯，根本懒，对，他们比较喜欢看外国的动物，对，外国动物大迁徙，外国动物，对，都在火车上，很有趣，而且还自动开到他面前给他看、嗯，对，然后有些人会给他们东西啊，哦，你就直接拿到窗外给他们，可能食物之类的，啊、他们有些还收集什么宝特瓶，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宝特，哦，对啊，就是纪念价值，当玩具吧，嗯，可能当一些玩具，还蛮有趣的。哎、欸，那车厢本身怎么样？就跟台铁长得像吗？还是是卧铺、嗯？哦，卧铺，我不知道当地人坐的怎样，但是外国人坐的都是卧铺。也是啊，不然你三天两夜怎么坐啊？就坐在椅子上。对，然后四个人，我觉得当地人可能这样子。当地人可能这样，可能会是这样子。哦，也是有可能，如果为了节省空间、省钱的话，对啊，或者他们就直接睡走廊上也可以啊。哎、欸，也是啊，其实照理讲，很多空间可以睡啊、嗯。对啊，很多空间可以睡啊，所以外国人都一定要住卧铺，就四个人一个房间。OK， 然后。还有那个，这是吃饭的车厢，餐厅哦，这餐车啊，对对，餐车去里面吃饭，其实还不错吃哦，真的假的？对，但是你要准备现金，然后两个国家用的货币不一样，你要准备两个国家货币，所以你一跨过国境，你那一瞬间你就要换一个货币，对他们会有前客上来换钱，你可以换一些钱。哎、欸，对啊，怎么那么奇怪？可是那个火车上面的东西还是一模一样的、啊，然后同一班火车啊，过一个边境之后，你上面用的钱也不一样。这是非洲，只有非洲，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有点莫名其妙啊！又入境怎么可能会有那当地的钱？就是要跟那前客用不好的汇率去换，干他就去赚这一波啦。他可能
他们那列车的公司也不管你啊，不换不行啊，对不对？对，不换不行，那你就不要吃了。好，三天两夜不要吃饭这样子，你就要自己备一些干粮吧。对啊，也是啊。但其实还是比较喜欢吃热食，对对对，然后再喝一些热色饮料，就觉得很爽，然后一边看外面的景致这样子。对，那厕所也是蛮酷的。厕所怎样？厕所就是一个拉地上的，它是一个洞，对。哇，它是一个马桶，然后下面是洞，所以下面就是铁轨，对，铁轨下面应该很脏。还好啦，因为开很快嘛，所以要平均散步在那个。对啊，反正就当作是动物的那个排泄物。对，反正认不出来，认不出来。对，反正本来就有动物会在铁轨上拉屎啊。对，但是还蛮难的，因为在那阵很厕所真的超脏。厕所很脏？对，所以我是蹲在马桶上。不是啊，可是马桶上面就一动啊，那怎么脏啊？拉屎拉下面去不见了。但我是说我不想坐。OK， 所以我是蹲在马桶上。哦。但火车有时候蹲就是前后这样子移动。所以差点摔，差点就跌狗吃屎要摔下去。哎，那底下那洞里还得了，直接是有差点底下洞里面就感觉，底下洞里会死。哎，底下洞里还不得了，那你可能四分五裂，对，超恐怖的，好不好？恐怖，靠背。对，在那个体验是蛮有趣的。马步要蹲好才能拉，哎，但很难啊。那个马桶上那个旁边那那么小，那么细，对啊。他要蹲着，还要考验你的腿的那个肌力、核心群。可是在那边整趟旅程的厕所应该都不会好到哪里去。对对对，实在是都没有，都很恐怖一样。但是上尿尿就还好了。哦，对啊，对啊，对啊，尿尿女生可能会比较辛苦一点。嗯嗯。那最后，其实我在过边界的时候，其实我没有真正到，我真的没有，我没有真正坐火车到坦桑尼亚。哎，你说赞比亚？赞比亚，对，我没有真正坐火车进去赞比亚。为什么？因为我在边界的时候被拦下来。为什么？我原本在坦桑尼亚要办签证，就当天要出发前，我买完车票之后，我要去办那个赞比亚签证啊。原本是当天早上想说可以出发前当天早上可以拿到，但后来又大使说他们要些作业时间，原本没有跟我这样讲，原本问他说马上办完，我拿到一个邀请函后可以马上就办上签证，但我真正拿去之后，他说早上办，下午才能拿。哈库纳马塔塔，对，那那时候约是两点多的，表定两点多的火车。其实早知道你根本就可以回去拿。对，我本来是可以拿的，但因为表定两点多，所以我就想，哎，干这样子来不及哦，所以我还是要先去车站。啊，大姐说，哎，我可以在边境办签证。哦，所以你可以搭边境下车，直接立刻办签证。对，他说拿邀请函给他们就可以直接办签证。但是我到边境的时候，那个签证官上车来给他办签证的时候，他说他看到我拿邀请函，他说我要跟他回去哪里办公室。哦，就海关办公室，他说因为我有拿邀请函，代表我是个 special person， 很特别的人。什么意思？那等一下，可是那你的车就不能去搭？对啊，我的车没办法去搭。我就说那我车怎么办？车不会等我吧？他说对啊，所以你要自己拿行李下来，然后再想办法去，但就是在赞比亚的城市里面。所以你的车就是替你而去？对，超靠背的，大家都拿落地签，就只有我要下车。不，到底为什么啊？然后就是我进到办公室后，他就是拿这个邀请函，他要打电话跟他们的外交部去。确认我这个人的这个邀请还是真的还是假的，我不知道为什么，反正就是 anyway， 他就是讲这个东西，所以在海关办公室待了大概三四个小时，三到四个小时 ，OK， 他们才终于给我签证，放我入境。所以你就自己想办法从边境那边自己到了你想去的地方，算是自己想办法。但是他们其实我在离开海关办公室的时候，他们就有一个年轻人出现了，海关人员跟我说你跟这年轻人走，他要带你去坐车。哦，所以他还是要帮你一下，对不对？结果这个年轻人是前客，三小超靠背的，对吧？骗你钱去，就是钱，我付的钱比一般人多。对啊，这个海关是诈骗集团，是不是？那个前客可是在暗装啊。对啊，超靠背啦！我因为那时候在坐巴士的时候遇到一个日本人，我发现我付的钱是他的大概 1.2 倍还 1.3 倍吧。干，就超靠背啦，就被他抽了20%。对，就是被他抽了30%这样子，超靠背的。原本想说这么干的一个经历以后，然后一个人就是很暖心的要帮助我去坐公车、坐巴士，结果他是要骗我，对，他只是骗你钱，对，骗我钱，超靠背的。我还跟他离开前跟他说谢谢，早知道，对，早知道就直接自己去，还搞这个东西，非洲真的很靠背，但是还蛮好去的经验的，还蛮好去的经验。对，我觉得这些地方，就当然你当下碰到可能很不爽。但回想起来真的是，对，回想起来是蛮有趣的，就是真的是哈库纳马塔塔，对，哈库纳马塔塔。非洲真的是不要在意太多，想太多，不要计较太多，放宽心，对，放宽心，你就当个非洲人，对，你只要融入当地，你就可以，你知道顺其自然，对，就 whatever， 在那个非洲时间，对 ，whatever， 对，非常好。我是不知道这一集有没有跟上集一样啊，让大家对这个地方有憧憬这样子，可是我自己觉得很酷欸。其实非洲真的还蛮有趣的，而且就是因为我们没有一些。
之前对非洲很不是很了解，所以我们在那边去那边就有一些未知数，对，所以遇到很多事情都觉得好有趣哦。对，它是一个原始大陆的感觉。对，可是如果你在那边生活很久，搞不好你会崩溃，是不是？我觉得人类的适应力应该蛮强的。好啦，对啦，对啦，就是你可能会适应那当地人的生活习惯，然后这个随时都非常去了。对，虽然你旅程中可能会觉得很干，但是你会觉得这都是很有趣的事，很有趣的一些经历。好，所以欢迎大家自己去解锁这些地方。对，解锁这些地方。对，那记得啦，我觉得安全还是要顾一下。对，要小心一下这些地方，因为这些地方真的还是拿刀拿枪的抢劫。对，你碰到一次你就不得了这样。对，所以要好好的保护自己，不然就最好是结伴，不然就是看起来很穷。或是气势很强。对，气势很强。OK, 好，今天谢谢康康。好，谢谢上节邀请我来《小地球》。谢谢大家，拜拜。拜拜。